中国最诡异的5处禁地分别在哪里？这是中国最诡异的5处神秘禁地，年年怪事频发，就连科学也无法解释。没事千万别去，尤其是最后一个地方啊，从古至今都充满了奇幻色彩。第一，四川瓦屋山迷魂荡，这里被称为中国百慕大人间黄泉路活人的禁地。迷魂荡里终年是大雾弥漫，不见天日，古往今来无数人进去之后就再也没有出来，即使是最先进的仪器进去之后也会失灵，完全找不着方向。400多年前这里就被列为禁地，禁止任何人进入。那么前些年呢，四川开发瓦屋山旅游资源的时候，再一次将其列为禁地，严禁任何人靠近。第二，云南爱老山来到这座山里，轻则迷失，重则消亡，这里毒蛇猛兽遍布，到处都是沼气。2021年4名地质队员进入爱老山考察，但他们进去之后就再也没能出来，搜救队搜救了8天8夜之后才找到他们的尸体。这4人死状非常诡异，脸上都带着圣人的微笑。第三，浙江温州罗阳古村，它还有一个名字叫罗阳鬼村。从2003年起，在6年的时间里有76人非自然死亡，其中1个月死1个，每月白事不断，而且他们非常诡异，在生前他们没有任何疾病，死的时候也没有任何征兆。调查小组来到这里做了细致的调查，也没有找到村民的死因。第四，鄱阳湖魔鬼三角洲，鄱阳湖上有一块叫老爷庙的水域啊，这里从古至今发生了无数的沉船事故。沉船事故其中最著名的就是1945年神秘沉没的日本运输船神户丸号。1945年6月的一天，排水量高达2000多吨的神户丸号在途经老爷庙水域时突然神秘沉没，船上280多人全部死亡。后来包括日本蛙人小队在内，多支潜水队伍曾深入鄱阳湖老爷庙水域去寻找沉船，但他们无一例外不是神秘失踪了，就是失去记忆变成了疯子。在1985年8月13号又有13艘船在这里先后沉没失事。第五，昆仑死亡谷，昆仑山被誉为是万山之祖，龙脉之源，《山海经》中记载了昆仑虚方800里，高万仞是天帝在人间的下都，都有众多神异的景象和生物，身上有各种奇花珍草，珍禽异兽，却有一个被誉为死亡谷的峡谷，当地人还把它称为地狱之门。虽然表面上看上去人畜无害，水草丰美，但进入里边之后就会看到遍地尸骨，而且这里天气反复无常，上一秒还晴空万里，下一秒就能狂风暴雨。刚才还是夏日炎炎，半小时之后气温就能降低30多度。夏季鹅毛大雪，更诡异的是这里经常下血雨，就连闪电都是红色的，进去之后还极易被闪电击中，而且山谷中还经常传出诡异的嘶吼声，听起来就是像有千军万马在打仗。当地的牧民啊，宁愿饿死也不愿进入死亡谷去放牧。这些神秘而恐怖的现象使得昆仑死亡谷成为了一个充满禁忌和谜团的地方，吸引着无数勇敢的探险者和科学家去探索其背后的奥秘，试图解开这片神秘之地的神秘面纱。然而至今它的许多奇异现象依旧让人难以琢磨，等待着更多的探索和发现。